在喀什游玩了半个多月后，马上就要告别喀什。今天我们就带着大家来看看喀什最有特色的牛羊大巴扎。牛羊大巴扎就是牛羊、马、骆驼等牲畜的交易场所。喀什的这个牛羊大巴扎是全中国甚至全亚洲最大的。据说每个交易日会有成千上万的牛、马、羊和骆驼在这里被买卖。这个巴扎只在周日开放。远近的人们拉着自己家的牲畜到这里交易，一般只有男人前来交易，所以被称为男人的活动场所。刚进入牛羊大巴扎的大门，你不会看到交易的景象，首先映入你眼帘的会是一个小集市，卖的最多的东西就是美食，很多的牛羊肉都是刚从市场里买来的。穿过了这个小集市，牛羊大巴扎才会出现。放眼望去，数不清的牛马羊在集市内等待着自己新的主人。如果让我们用一个词来形容这个大巴扎，那么我们给出的答案就是粗犷。进入到交易区内，这里尘土飞扬，即使我们戴着口罩也挡不住漫天的尘埃。除此之外，最大的一个感受就是牲畜的味道实在很重，因为这里动物太多，满地的牲畜大小便。在喀什牛羊大巴扎最经常交易的牲畜就是羊，南疆人民最常食用的肉食就是羊肉，羊肉串、烤包子、烤全羊、缸子肉全都是以羊肉为主。羊的交易方式也是很有新疆特色的，在这里除了大批量采购，普通的交易大都是不过秤的，买家一般只要抱起来羊就知道大概的重量。新疆人民都很朴实，卖家也是实话实说，遇到合适的羊，买家就会掰开羊的嘴，看看羊的牙齿，因为只有牙口好的羊才会吃得好，从而长得更好。看好了羊，双方谈好价格，便会握手表示成交。握手在牛羊巴扎是很重要的，握手完成后，双方绝不会再反悔，之后买家会付钱，再找车把牲畜拉走。牛马的交易相比羊就少了很多，因为一只羊通常1-2千块，但是牛马基本都是1-2万以上，连品相好的小牛犊都要接近1万。在巴扎里，羊都在铁栅栏围成的羊圈里面，羊很胆小，大都把屁股对着人们。这时候你就能看到新疆羊的羊油，羊油就是羊屁股上的一坨脂肪。据说羊油越大的羊越健康，也更好吃。提一句，拍打这些羊屁股是每一个来到这边打卡的游客都会做的事情。虽然有点不卫生，但是手感很好。牛和马则被拴在铁栏杆上，等待着被挑选。羊会很容易的被赶到车上，但是牛马却极其费劲，买家总是费了9牛2虎之力才能把它们带走。在巴扎里被各种灰尘和味道浸泡了一天，离开前我们去了外面的集市。这个集市的最大作用就是让在这里买卖的人不会饿肚子，所以这里也云集了喀什当地的小吃，从凉皮儿到烤肉、酸奶、酸梅汤、果汁、冰激凌，应有尽有。我们甚至还在这里见到了别的地方都不常见的一些美食。离开了大巴扎，我们似乎没有吃饱，回到喀什后又去拜访了一家喀什的巴基斯坦餐厅。餐厅的老板是巴基斯坦人，但是他的老婆是新疆人，食物很有特色，我们也跟他们聊了很多。下面就跟着狒狒和文涛开始今天的旅行。离开喀什市区后，我们开车行驶10几公里，到了一个叫荒地村的地方，这里就是牛羊大巴扎的所在地。刚到门口就能看到各种拉满牛羊的车辆，预示着我们到达了此行的目的地。大家好，我是狒狒，我们今天依然在新疆的喀什。那我们现在来到了喀什的牛羊大巴扎，这里是全中国最大的一个活畜交易市场。这个市场只有周日有哈，我们为了来这儿也是等了好几天。那前些年呢，这里就是当地人交易牲畜的一个市场而已，但现在呢，很多游客也会来到这儿。我们刚看到好多游客，因为这里除了买卖牛羊之外，它那一边还分布着一大片的那个美食街区，然后市场上就是现宰的那种新鲜的牛羊肉，就会在那边做成新鲜的美食，所以好多游客也来这边玩了。然后这边已经停了好多的车了，我们刚进来的时候，这个停车场已经满了，我们停到最尽头，
大家看这种小的这种轻卡哈，这个就是拉牲畜的，还有当地人好多那种3轮车，以及我后面这个车就是非常典型的一个拉牲畜的车辆。看这个规模哈，牛和羊都行，牛也可以装。然后我们现在去前面看一下这个牲畜市场有什么好玩的。之前呢，我们去过伊犁的牛羊市场，但是呢，据说喀什的这个牛羊巴扎比那个还要大，规模更要大。里面除了我们常见的牛和羊之外，哈，据说呢有时候还有骆驼，但这个不是很常见。然后鸵鸟这种就碰运气了，也许能碰到吧。这边的巴扎据说1周才有1次，就是周日啊，所以你看这个车非常的多。对，我们的车往里开了好久才找到停车位。对，哇。我们刚刚来的时候啊，因为这个巴扎呢离市区比较远，10几公里，这是314国道。然后刚来的时候呢，国道两边全是当地人骑着3轮车，拉着自家的牛羊，就自己家的一般就少嘛，1只2只的就拉过来卖。然后有一些那种贩子就开着大卡车过来拉羊的，特别多。但是他们那个车好像有另外一个进口可以进。对，我看他往前走了。这是一个停车场嘛，然后牛羊的车他们有自己通道呢，对，跟我们不在一块儿，他们从那边就进去了。大家看这停车场多大，我们已经走了一半了，前面还有这么长。对，人太多了，根本没地方停车，我们停到了最尽头了。其实他们正规的停车场这块是水泥地，对，然后不够停了嘛，这边就往这荒地这拓了一些，全是这种石子路。我们刚刚已经进来了，因为这个牛羊巴扎哈是1周1次的，每到周日的时候，周围所有人都会来这边。有的人就是来买牛羊肉，有些是拉自己家的活牛活羊来交易。总之人比较多，所以呢，很多人也趁这个机会来赶集。你看，我们刚刚进来，这边全是卖，衣服、布料，还有小孩那种玩具的，看还有人带小孩过来的。其实这边就是除了传统意义上的交易牛羊之外，它已经成了当地的人一个集市了。好甜啊！西瓜1块5，特别的甜。一斤才7毛，对，7毛5，而且很甜，水分很大。我车员带俩。全是游客。这边好多瓜按多卖的，有的就是10块钱3个，就这样拿。是的。10块钱1个。这么大一块。哇，太大了。巴扎的每次都是最便宜的啊。而且新鲜呀。都是来拉呀。对，拉面，这肉太便宜了，那么20块钱的那个水盆羊肉哈，4块。哇，天哪！还有你最爱吃的凉粉儿。卖什么的都有，而且价格超便宜。我们先去里面看一下牛和羊，等一下我们出来吃东西。在那边交易啊。这个棚子里，我看网上说，他们说有个羊区，还有个牛区。这边就是卖羊的，然后那个牛是刚拉来，还没拉进去的。哦，这是羊区啊。对。哇，这个是山羊，然后那边是绵羊。这羊好肥啊！一个羊这么胖。我觉得这边的羊应该比那个伊犁那边便宜一点，咱去问一下。好。哦，这么多羊。羊好肥啊，这羊。哎，这羊要是攻击我都打不过，太大了。对。比我重吧，100多斤了。对，这样大。哇，那个羊比我这蜜桃，哦，真的是蜜桃臀。这个羊要打粑粑了。这个羊是不是从车上摔下来了？感觉。它肚子太大了，重了。不是，它摔跤受伤了。这个羊多少钱？这一只？1公斤吗？1只。1公斤嘛，30块钱。1只多少钱？1公斤。1个羊多少钱？这个1000。
2000多。2000多？哦，那就是70公斤左右。2000多。2000多。70-80公斤啊，哦跟文涛差不多重。哦，这一个羊大概150-160斤哈。对。哇，这个羊已经成交了，正在装车啊。有点臭啊。味儿很大。我觉得这种地方就适合我这种糙汉子，精致女孩不适合来。嗯，我进去看看去。啊。哦。看这成交之后就要喷一下，谁买的喷什么颜色，是吧？那喷蓝色就归这个大哥的。这样好算钱呀。是的，在交易，他们在看这车上怎么装。对，这个小朋友刚才骑羊。不要骑羊，骑羊你以后长大了，结婚那天就会下雨。哦。老人们说的。你看他又在骑。对，我记错了，结婚那天下雨是骑狗。哦。打红色的就卖过了，做个标志，然后再有人来挑一挑没喷色的，不然就卖出去了。哦，哇，这是头羊啊！这个大羊它是领头羊，你看，这只领头一过来，全跟过来了。这是红色的都卖过了。哦。这些人老攀夹屁股。我看看它的脚，哇，哇，那脚好硬啊！摸摸他的脚，哎，不让摸。就这个，自动手喷漆，来给你背上喷呀。哦。谢谢啊。把你卖掉，给你也喷一点。哇，这个买了好多的羊。这是才拉过来的，你看。哇，你看他拉着一头头羊。哇！哎，你怎么进羊圈了？我害怕。吓得躲起来了。哦。躲到羊圈里去了。没进去玩。有点脏啊，全是灰。这几只羊跑了，躲在下面不出来，然后他们在抓羊，看看抓到没。哦，在这儿呢。这两只羊还想跑呢，被我堵着了。准备想跑吗？别过来！行，别跑。他想跑，我帮着大哥堵着。哦，哦，吓死我了！哦，天哪！这样子就拉走了，拉一只羊一只腿，哎呀，吓死我了！这个区域全是这种小羊哈，我们刚问了一下大哥呢，他说这些羊都是8个月到10个月的羊娃子，就我们平时吃的那个烤全羊就是这种大小的羊。这个羊其实它看上去小，因为它把羊毛已经剃掉了，看地上到处都是这种羊毛哈。但是这个羊的价格还是蛮贵的，小羊嘛，它比大羊的肉鲜嫩一些。这种羊虽然小哈，一只1500左右啊，也是称斤的。然后那个大羊一只就是2000多块钱，而且我发现这边的羊根本就不需要上秤，好多都是这样子把羊抱起来点一点，估一个数，大家就成交了。然后我刚看到一个很有意思的交易的画面，就是2个人这样子，就这样子拍手哈。就这样子，你来给我一个手上，就这样子，这样子，你来我往，你来我往，就讨价还价，你知道吗？然后2个人刚才有点争执不下，
然后刚才两个人有点争执不下的时候啊，来了一个中间人，给他们调停一下，最后呢就这样子的，就成交了。所以呢，以前大家经常说哈，牲畜市场是那种袖管里的交易，因为最早的时候呢，就大家这个交易价格哈，就相对是保密的，不愿意别人知道嘛。所以呢，把手伸进对方的长袍子里，在里面这样子，就是讨价还价，加一下减一下，他们都是有约定的手势的，还挺好玩的啊。现在呢，基本上就是公开的这样说了哈。在巴扎里，大多数人的交易都是徒手完成的，从查看羊的状况到称重都是靠一双手。但是如果有大批量的交易，还是会用到地磅称重。无论是羊群还是几百公斤重的牛，大多用地磅才能称得出具体的重量。这是在给羊过磅呢，看市场公平秤。不听话，进去。这头羊啊？老大进去。不是。来玩啊！哦，这屁股不错。哇，这屁股太大了。好了几个月了。好了。大哥，这羊多少钱一只？1000。1500哦。哦。这羊有1岁吗？它羊羔。羊羔。对。毛呢？毛剃了。没有贴那个剪羊那个。剪掉了。啊，对。这种就做烤全羊的哈。对，可以的，烤全羊。烤全羊好吃。呵呵。1500一只。现在这个羊嘛，那个5、6个月的那个生下的5、6个月。哦，5、6个月的。对。小羊啊。我朋友的。他朋友的，他帮他翻译一下。羊屁股，这是羊油是吧？啊？这是尾巴油。有，对。这是羊油。就羊脂肪过剩就囤积在这儿是吧？对。所以你看羊，它再胖，它那个肉挺鲜的。对。就尾巴那块腻一点啊。对。走吧，往里走吧。哇，这羊好可爱呀，一看就很好吃。哎，小羊。小羊，这个羊卖吗？我不知道啊。不是你的。哦。那小羊怎么没有羊油啊？这不是一个品种呀。多少？山羊。200块钱一只。哦。你妈在哪儿啊？你妈不要你了？小羊还有羊角啊，这么小的羊就有羊角了，跟这小狗一样。哦，这块是驴交易区啊。但是里面也有马，对，也有驴。我去拍点儿。马的脾气都特别的大。我摸一下不？不给摸。哇，这只马看起来好酷啊！哦，这只还给摸的，这只马脾气好，挺好。帅哥，是你的马？是。他身上踏这个字儿什么意思呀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也不知道？这只马是11000，刚刚那哥们跟我说的。然后别的马应该也就是1、2万吧。走在这马堆里面，千万不要走在后面，很危险，容易被踢到。这小马多少钱？小马多少钱？多少钱？我也不知道。哦，1万。一样，不是。7000。7、8千哦，小马7、8千，大的1、2万啊。好，谢谢啊，这是河畔。这只马跟狗一样在刨坑呢，也不知道刨啥。马还是买的人少啊，因为马太贵了，
这边南疆吃马肉的人也不多。哦，看这些装马装羊的车上面，这都是粪的，太多了。我踩了个粪，马粪还是牛粪？这粪太多了。这个市场里面交易最多的就是羊，然后马和牛是共用了一片区域。这个区域其实叫驴区，但是我觉得马好像比驴还多一些。刚才我们打听了一下哈，这边马的价格还挺便宜的，像这个马，应该是在1万块钱左右，然后比它小一点的7、8千的也有，比如说后面的这种马就会便宜一点。然后像里面最高的那种高头大马哈，这种马的价格在1万1、2吧，但是也不贵，就是小马大马在7000到1万2不等，一个跟一个差几百块钱。喀什的马跟伊犁的马还不一样，因为伊犁是哈萨克族自治州，那边的马很多都是买回去吃肉了，马肉啊、马肠啊都挺好吃的。然后这边的马哈，喀什这边的马卖出去基本都是做劳力了，所以呢，很多马直接带着马鞍过来的，就是便于人去骑在上面去感受，就当交通工具和那个家里比如说牧羊的劳动力了，就这样子。我跟大家讲啊，像这种农贸市场哈，牲畜巴扎，这个羊的屁股随便摸，但是马的屁股千万不能摸，是吧？马的屁股一摸，你这个人就废了。有人马腿踢起来特别的厉害，看我的，我干！哦，特别的凶。这些马真的不好惹呀，脾气都很大。你像这里这一只，头都不让摸，你看，头都不让摸，咋的了？不让我摸？哈哈。屁股更不敢摸了，这马这个摸一下这个腿蹄子把你踢残废，很厉害的。你看羊多温顺，这屁股随便抓，你看随便抓。哇，这只屁股不错呀。哎呀，这只屁股真的随便抓。哇，我们到牛的交易区了。哦，这是一个小牛，不让摸，要摸小牛不？哦，让我摸啊！帅哥，这只牛多少钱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啊？拉好的司机。好，谢谢啊。这牛都拉到喀什的吗？啊，喀什的。哦。哎呦，这只羊不走吗？这是？哦，这是牛的交易区。哦，牛的屁股也可以随便摸，但是马不能摸呀。看当地人一般饿了就在这儿喝个冰沙，吃个馕，就这种喝个冰沙，吃个馕。这只牛多少钱，大哥？这个牛多少钱13000。13000哦。这牛仔13000，稍微小一点，要大一点可能就是17000、8大2万了。不知道在吃啥，一直在吃，嘴里嚼的啥玩意儿？看这烟灰大的。牛多少钱？6000哈。哦，小牛犊，6000块钱，小牛犊。哇，这牛都好大呀！好害怕呀！这都是巨型的牛。大哥，这一只牛多少钱？1万块，2万，2万哦，这只牛得2万。大哥，这是不是西门塔尔？西门塔尔。西门塔尔。西门塔尔特别大哦。它就这个。哦，就这只。哇，这只牛得多少斤？2000斤。不是，600多个。600多公斤啊！哦，那就1000多斤。哦，这牛好大呀！哦，西门塔尔牛，牛真的好大，看这牛角，哦天哪！哦，这牛角太有劲儿了。这牛想动一下很厉害的，你看，不让我动它。虽然牛特别大只，但胆子特别的小。你看一摸。还不高兴呢，这只也不高兴。我摸一下它，你看，不想让我摸它。
我刚刚踩了好多牛屎，这边牛屎太多了。这只牛啊，非得说在过磅呢，开过了啊！哎，看，装牛了，装牛了！哇，这么大的牛怎么上车的？1200斤、1500斤的牛，看怎么上车的？哦。哦，又来了好几只。哦，哦，这只牛太难控制了。哦，这也是来过磅的。哦，拴在这边过磅，这么大的牛也需要过磅。这牛开始上去了。先把一个脚搭上去。哦，厉害呀！这就叫4两拨千斤啊！1000甚至2000斤重的牛哈，怎么上去的？就是把牛的头和它其中一个脚前脚其中一个前脚固定住之后，然后在后面打一下，它条件反射就上去了。哦，害怕了哈。不是因为它的头和脚已经固定住了，它知道只能朝那个方向走。对。所以打一下它条件反射就上去了。对啊。朝那个地方就努力了。哦。这都是那个多年智慧的结晶啊。对。好厉害！多的1万多的。1万多一只牛啊！ 1000公斤。1000公斤吗？要不这没有那么多。能挣的吗？700。只有660公斤。哦，660哈，1300斤就是。2万块钱啊！哦，好，谢谢。这地上都是牛屎、牛尿什么的，狒狒已经不想在这儿待了，感觉。这大哥好厉害啊！对。他其实可能还没我们大，就是感觉20-30岁的小伙子。对。和另外一个搭档2个人，每天要这样子不停的把这种西门塔尔往车上赶。对。他们都是多年的经验。对。就主要是把头和其中一个前脚固定住，后面推一下。就我说着很容易，实际上一个牛上车也是需要5-6分钟的，有些牛慢可能10分钟不止。对。买够了？还买不买呢？啊？还买不买？还得买，不够。这帅哥是给自己家的餐厅买牛，今天说要买10头，这有8头，他一会儿去那儿再装2头就回家了。哇，这今天来这儿豪掷20多万哈，直接卖20多万的，都是土豪也看不出来啊。对，人家说啊，这市场好多你看不出来的土豪。你像那边那个养牛那大哥哈，他们家里有200多头西门塔尔。对。这400多万，随便400多万，而且牛还一直在生小牛犊的。是的。哇，都是隐形的土豪啊。喀什牛羊大巴扎内牲畜的味道实在很重，我们在里面待了几个小时，决定去外面透口气。转了半天也感到很饿，便在巴扎门口的集市找吃的。牛羊大巴扎这个集市的美食相比喀什市内更多了一份乡土气。在这里吃饭的大都是来这边做生意的人，当大家采购完牛羊后，会在这里好好吃上一顿，犒劳下自己疲惫的灵魂。这里的美食和南疆其他地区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，大串的羊肉串、烤包子、凉粉、酸奶、冰激凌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见到了一种没见过的美食，把羊肉放在馕上蒸熟。因为不知道名字，狒狒给它起名叫做馕蒸肉。在一个凉皮摊上，我们认识了一个新疆小朋友，原来他是老板的孩子，很豪爽地邀请我们吃凉皮儿。新疆人的热情在这个小朋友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。喷漆、绳索，帮助那个牛上车的。对，还有套马的。我刚看小孩拿那个套羊的。大家好，我是狒狒。
费，我们在新疆喀什的牛羊大巴扎旁边发现了一个特别大的美食市场。我们现在去里面看看有什么好吃的，因为我刚从那边转了一下哈，我发现有好多我们从来没有见过的东西。我们现在从这边过去，去看一下有什么好吃好喝的。这会儿天特别热，这会儿是北京时间的3点半，当地1点半，特别热这会儿。这个是萝卜丝儿，萝卜丝加面哈，啊这是凉皮凉粉儿。哦。这是什么？果汁。红枣汁。多少钱一杯？我拿这个装一个。果汁。里面好像是红枣和杏。尝一下。特别凉，然后味道淡淡的。我尝尝。尝一点，淡淡的枣味儿。我准备。这是鸡肉吗？鸭肉。哦，这是鸭腿。哦，这鸭腿，鸭肉4块，2块，2块。我不爱吃鸭，鸭点谁？哇，这腿也太大了吧，这腿。哦，馕坑肉。哇，这么长，看看这肉多少钱一串？一个15啊。说坐哪儿吃？在哪儿吃？看，超大一串肉。对，半米了感觉是吧？没有那么夸张，30公分有。30公分啊！看我的手机，我手机15公分。哈哈哈，超大。然后刚才我看那个生肉哈，穿的时候感觉都有半斤肉了，超大。给，快吃吧。你不闻一闻？我不用。那个羊肉汤，冰镇的，羊肉汤一个20块钱， 20块钱。这个大的嘛30块钱，好好配着，哦，你看西的本地羊，本地羊这个嘛忘不了。哦，好大的羊骨头啊！好，谢谢热克曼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太热了。刚才我们看那个好像就是本地的，喀什羊，对，羊汤，然喀什后羊贵，然后对伊犁的羊便宜，就按市场的活羊价格，伊犁28，喀什32、34。哇，这是抓饭吗？已经卖完了。哈哈，只剩一点油了。对，这里面有火，里面还在冒泡泡。一大铁锅抓饭没有了，卖完了。他们俩买抓饭来了，没有了。都没有了。抓饭卖的最好呀。对，因为我觉得抓饭不用等，直接可以吃。那俩小姑娘拿这么大的碗来买抓饭来了，没有了。哇，你看里边他们一堆人聚在一起吃羊肉，好爽，感觉。这个市场啊，真是太有烟火气了。这些是我们平时去那种景点根本体会不到的，包括现在比较商业化那些夜市，以及喀什古城两边的那个夜市摊儿。这里面是牲畜交易市场，然后在远处啊，喀什大学那个位置有屠宰场，宰好之后的羊和牛在这儿就可以直接被做成美食了。应该说早上还在农户家里，然后中午就到我们餐桌上了。一条龙啊！哇，有冰淇淋。这个多少钱？1个。哇，这太好吃了！这个是拿那个鲜牛奶做的。哦，它摔了，哈哈摔哈！了。这大爷看到我的腿了，我的腿摔了一跤，前2天。它跑太快了。哈哈。哇，这个好鲜啊！是的，鲜奶鲜嘛。牛奶现场拿机器打的，而且这么大一坨2块钱。唉，
这个巴扎就什么东西都便宜，是吧？这就是做冰淇淋的原材料，这桶里面装的是纯牛奶，然后和这个白砂糖，就这2种白糖，然后把它们一起放到这个机器里面去搅拌，没有任何添加啊，太健康了。我们刚来的时候，这冰淇淋店还没多少人呢，现在一会儿，我的天哪，已经人山人海了，感觉。好吃呀，好吃，而且便宜，那么大一个，还有杯子装的，3块钱。这种吃法我们就没有见过哈，把那个生肉放在馕上，然后放点那个胡萝卜和洋葱，放在这样一个蒸笼里面去蒸它。你看，这是生的，然后上面就放一点盐和那个胡椒粉吧，放一点点调料就好。你看啊，这边的羊就是那个生的羊肉，直接拿刀切小点儿就蒸了，对，根本不需要腌，什么料酒啊、生姜片啊，根本不需要。对，也特别的便宜，一份才20块钱。而且新疆的羊主要是它不膻，不需要用那些辅料，用了有点多余，我觉得。老板，这儿，哇，我的肉来喽，谢谢啊。热曼，这个直接拿手撕吗？怎么吃？第一次吃，没有见过。哇，这感觉这个饼已经有点浓了的感觉。因为这个馕本身就是熟的嘛，烤馕，然后再蒸一下，你看，但它其实挺筋道的。还没有弄啊。没有烂，它就是软。对。哇，我们是没有吃过这个东西啊。香哈。肉香四溢，快吃吧。他们的锅都在上面溜着的，然后谁要了给谁给一份哈，就可以吃了。真的。这个我已经拍了半天了，还没吃呢。然后尝一尝味道怎么样嘛？看它这个馕啊，所以说这个馕还是筋道的。我看这个馕这馕确实还挺筋道，没有焖。我以为它那个蒸的时间长就焖掉了，最后还是没有焖，还可以。哎，还可以。蒸就是这个，可以把这个羊肉里面的那种味道全蒸进馕里面，所以特别的好吃。也吃过这个。新疆所有的跟羊肉有关都特别的好吃，挺好吃的。这个肉感觉就是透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馕你知道什么感觉吗？就是那个羊肉进馕里面了。我刚才闻了一下，这个特别像咱们那边那个铁锅炖那种。对。炖特别烂，特别入味儿。而那个羊味儿哈就进馕里面了，就这种感觉。你快吃吧，我是无福消受了。他说里面还有什么菜来着？萝卜是吧？我没看到萝卜，就这个，这是萝卜，都已经碎了，我尝尝，我感觉像姜啊。什么？羊披萨。一份多少钱？对。要一个。所以给我转了一天了，还没怎么吃呢。他也不吃肉，只能吃个凉皮什么的了。又是凉皮，每天都是凉皮。哇！它这个上面撒这个粉末是啥？这个好香呀！辣椒粉，有点像孜然粉。辣椒粉，凉皮子一大张啊，还有鹰嘴豆里面。我发现新疆啊，就不爱吃肉的人，别的好吃的也很多，比如凉皮，随便在一个地方吃都很好吃。它上面有那种，就特别像秘制的调料那种粉末，其实是辣椒粉，辣椒粉里面加那个别的香料了，特别香。不吃肉就只能吃这凉皮啊、馕啊这种。这个不比那些网红店差，挺不错的。我们说是这个。哦，秘制的哈。哦。对。是这个东西啊。这里面是什么呀？看看。秘制调料，厉害了。辣椒粉、胡椒粉、花椒粉，我能尝出来这么多。还有盐。对。我们在这边吃面条呢，然后这个小哥说请我们吃的，小老板说要请客，请我们吃太大方了。我们再过1个小时，对，再过1小时回去。然后回去之后来这里买点凉皮了，请客。他让我们打包一份，他请客。对，刚才让请我们吃，我们觉得太小了。小老板太豪爽了。
新疆的小朋友太好客了哈！太好喝了。你到西安来，我们请你吃羊肉泡馍，吃过吗？羊肉泡馍。你有没有微信？有，你有。我一会儿加你微信，你要是去西安的话，你就找我，我请你吃饭，好不好？微信啊。拜拜。拜拜。我有的是不吃。跟你说，我要吃。生日快乐！太热了。你们几点回去？6点。好的。我们准备走了。好。吃什么？哎呦，不吃了。吃饱了。不用，吃饱了。哎，等一下，哎呀，不要！吃饱了，走吧。啊，不要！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微信联系啊！告别了我的新认识的新朋友、小朋友，我们现在准备回喀什市区了。现在已经是北京时间下午的快6点了。小朋友说他们准备在当地时间6点回家，也就是还要再过2个小时。这边真的是满满的这种人间烟火气、生活气，就当地居民这种生活的气息，比旅游景区好玩1000倍。大家以后来喀什攒一个周日过来玩，吃的还有那个你没有见过那些美食，没有见过那种社会的百态太好玩了。我和狒狒刚刚从牛羊大巴扎出来，然后狒狒的那个口罩都已经全部是土了，是吧？你跟大家形容一下。文涛刚刚说让我拍一下那个，但是我嫌太脏了，我扔掉了。我那个口罩我本来没发现口罩脏，是我把口罩摘了之后，我发现自己鼻子这块里有2溜黑色的土，特别脏。后来我发现是从口罩上面不是有那种透气孔吗？从孔那个位置进去的。我口罩上面铁丝捏得很紧，全从那个孔进去的土。巴扎那个土特别大，然后我这边跟胡子一样，这儿2溜，这儿2溜，挺好的。所以我把口罩扔掉了。我们都知道喀什这边呢是在我们国家西部的边陲，挨着巴基斯坦人是特别多的，来这边做那个国际贸易的。然后喀什的市区也有很多巴基斯坦的餐厅。然后我前几天知道了，喀什市区里面现在还有一家巴基斯坦人开的餐厅。其实我挺喜欢吃巴基斯坦饭的，以前在别的地方吃过。然后我知道这个消息之后呢，我就挺开心的。其实我挺喜欢喝巴基斯坦那边的奶茶的，跟印度有点像，他们那个奶茶跟西藏的还不太一样。他们那边因为盛产红茶嘛，所以那个奶茶的茶味儿特别重，挺好喝的。但这家不知道怎么样，我们一会儿去尝一下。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色满路上，这个餐厅就在色满路拐进来一点点，好像就是看图片就是这样的一种店面的风格，应该就在这一片了。然后现在是北京时间的6点多，当地只有4点，然后也不是饭点儿。其实我俩也不饿，我俩在巴扎2人都吃得饱饱的，但就是想去尝试一下，想喝杯奶茶什么的。咱俩一会儿2个人点一份算了，行，吃不了那么多。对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餐厅了，然后这个老板他是巴基斯坦人嘛，然后所以他的那个汉语不太好。对。然后他跟我们说，他孩子跟我们说的对，说这个菜单就在墙上，就这4张图，是没有别的了。这个叫丸子塔尔卡伊，塔尔卡伊可能就是那种肉裹的那种淀粉，对，蒸的还是炸的我不知道，然后配上这种薄饼，还有奶茶对。然后这个叫做大盘鸡，他们那边也有大盘鸡。对。这个塔尔卡伊就是没有说是什么。这个是羊肉的，那个是牛肉的。如果前面没有备注，就直接叫塔尔卡伊。对。它就是羊肉的。对。这边还有一个丸子锅烤肉，然后还有这个。汉族吃的是这个是吧？对。哦，这个是牛肉、羊肉。这是羊肉。哦，这是羊，他不吃羊肉。那你们巴基斯坦人吃什么？他们那个平时都吃那个羊肉、牛肉都吃。哦。那我们要的那个吧。行。我们要那个。这个是牛肉是吧？对。哦，行。说的维语，他是你妈妈吗？所以你也巴基斯坦的哈？是这个车店的，我爸爸姐姐开的，然后我爸爸姐姐老公也是巴基斯坦，然后老板也经常会说巴基斯坦话。哦。
直没搞懂这。是你爸爸的姐姐开的。你爸爸的姐姐的老公是巴基斯坦人，那你爸爸的姐姐是维吾尔人。原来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姐姐哈，她不是巴基斯坦人，她是这个小朋友的妈妈，然后他们都是本地人。对，这个小朋友的爸爸的姐姐就是他的姑姑，他姑姑老公是巴基斯坦人。哦，他姑姑人嫁了个巴基斯坦人，对吧？我们可以拍小照吗？可以呀、我们可以拍下照吗？自拍呀、对。巴基斯坦人都来你们家餐厅吃饭啊？哦，我就说嘛，是，挺好的。你妈妈会做这边做的怎么样？好哈。你妈妈是跟谁学的巴基斯坦的饭？我们那个这家的老板。哦，跟老板学的啊。这个是老板看一下，这是老板啊。对，这是老板，但是这个老板是本地人，她的老公是巴基斯坦人。哦是这样子的，因为她是有好多人在巴基斯坦不是做贸易嘛，对他们就认识了。对然后嫁了一个巴基斯坦老公，所以这个手艺啊，对，做饭这些都是跟她老公学的。是。然后这边的巴基斯坦人做生意的人有很多，就有这个商机嘛，对就开了一个这样的餐厅。那她老公现在在哪儿呢？她老公在巴基斯坦。哦，哦，他们俩好远啊。他们俩现在是分开在中国和哦，不在一个地方。巴基斯坦话怎么说？那个 Hello。我们的饭好了，看一下。老板，这是牛肉土豆哈。塔尔卡伊。哦，塔尔卡伊。塔尔卡伊。塔尔卡伊是巴基斯坦语吗？这个怎么吃？就是妹妹。用勺子放到这里面吃的。哦，把它把这个肉放到这个薄饼里面。对，这样卷着吃。就撕掉一点，然后卷在里面吃哈，是吧？烫，稍等一下，刚做出来。好。你看这个饼这么大。是。薄饼。你看这个饼啊，它又圆又大。尼泊尔也是这样子的，印度也是吃的这种主食，这种薄饼。是的。有点烫。这就是煎饼啊，对吧？卷饼。不一样。它这个是那种面团做的，咱们煎饼是面糊做的，所以还不太一样。然后跟新疆这边的馕也不一样，馕比这个可要厚多了。对。那奶茶。哇，哦，巴基斯坦奶茶，这么说奶茶是最好喝的这边哈，很醇香。我不用想我就知道，是吧？巴基斯坦和尼泊尔的那个，还有印度北部的啊，那个奶茶真的很好喝，因为他们那些地方全都是那个红茶的盛产地。对。茶本来就很好，再加上他们奶也很醇香。对。闻一下就知道。啊，太好喝了！这个怎么吃？就是这样子。对。撕掉一个小块儿哈。是这样吗，小妹妹？对。就是拿这个薄饼把这个肉酱夹着吃。对，肉酱这咖喱和土豆是吧？一块儿的。不是，这是牛肉，不是咖喱。对，牛肉。牛肉和土豆，这个我刚闻了一下，特别香。还可以哈，挺好吃的。好吃。它这个牛肉剁的特别碎，然后里面有那个生姜末，然后放了好多就是本来新疆当地的香料就很多嘛，对，然后可能还有一些巴基斯坦那边的香料，对，那个味道特别浓郁，不是香料浓郁，就是牛肉本身那个味道。是的，特别好吃。新疆这边的肉本来就很好。这个薄饼也很好吃，里面薄饼里面可能有盐，有点味道。它不是煎饼啊。土豆也很棒，特别糯。我尝一尝，虽然有姜，我不太吃姜，我尝一点吧。没关系，我也不吃姜，但是它这个姜放在肉末里就很提鲜。是吗？我看了一下啊，很像我们那种，就是西安回民街卖那种粉蒸肉那种感觉。有点像。它是把肉末里面可能不知道是淀粉还是说香料，总之它混合成这种泥状。对。然后这个应该是蒸熟的，可能性大一点。对。你的那个你的丈夫是巴基斯坦人啊？哦，所以你们开了家巴基斯坦餐厅吗？对，哦，很好吃啊，谢谢，好吃。我们刚去巴扎转了一圈过来，然后朋友推荐的说你们家是巴基斯坦餐，挺好的。我们以前去过那边。对。他以前那个有好多巴基斯坦同事。对，伊斯兰堡。
三波。对，三波。我们以前我们公司在那边有分公司，我们去过那。哇，那个中国人太多，同志们。对，中国人很多那边。对房子、车，对。他们有那个生意，公司这个也太多的很。老板，你们这餐厅以前就好多巴基斯坦人过来吃是吗？以前就是从红旗拉普那儿过来的。哦，那边那个便宜。对，露露哈，坐汽车哈。坐汽车。对。现在飞机去飞机。那你老公最近没过来？没来了，两年了，2年多了。2年多没见了。那孩子呢？孩子在这儿。哦。丫头20岁了，新疆大学上学。哦，好儿厉害。子9岁。我们俩已经把这个饼快吃完了，剩这一点点了。哎，这个茶你看，奶茶我稍微放了一会儿，上面就有结这种皮。对，说明奶很纯啊。对，里面奶比较纯嘛。喝一点儿。没放糖啊，稍微有点淡，但这个茶味儿真特别浓。这边有个小勺子，我去倒吧。吃巴基斯坦餐有什么感想？挺好吃的。其实我一直觉得中亚那边的饭都挺好吃的。是的。我们吃过这几个国家的饭啊，都不错。